好，那么国民党说了，都是小编啊，小编治国，然后搞了一堆假讯息啊，说呢总预算根本是中央厨房行政院那边制了一个梗图，然后呢发到各部会去来中伤在野党啊，还真的搞了一堆哈，然后呢左荣泰亲自出马，好，然后呢说率领各部会呢发图卡，每个部会都有图卡。然后就说呢，多影响我多大，影响我多大，影响我救灾的进行啦，这个影响我这个移民什么外劳的问题啦，然后呢，这个争取全数通过浅见编列20亿啦，你不能够冻结一半啦，这个冻结10亿啦，反正就是每个部会都出来了哈。那所以现在部会大概也不敢不出来，大概竞相要这个把图卡编出来。NC 就说呢，现在新款手机、游戏机、三星产品没有办法上市了哈，那影响它的运作了哈。那另外呢，内政部呢说不准删预算那就发出图卡攻击在野党，说各种危害有没有哈？内政部也说这预算被你们删了哈，严重影响救灾啦然后呢冲击70万户青年弱势租金的补贴啦反正就是这个诉诸这个需要的人那另外呢，公共工程会也说呢，这个各种危害那另外呢，这个财政部刚刚凤馨也讲，发票给奖预算呢，这个删减18.5亿，剥夺民众小确幸那然后呢，教育部也也做图卡说呢，教育部呢。这个今年5月国中会考可能不能够顺利推行了国中会考完了你国中呢这个到时候怎么看你们的成绩然后呢这个农业部渔业署都出来发说不得了了，影响我们渔业的业务啦等等然后财政部呢是说呢这个王宏威就气说那是法定预算法定预算这边写全年营业税总收入的3%。也必须要做发票，你怎么删呢？这是法律规定的你不能删的，我不能删，你财政部也不能删，除非你改法律那另外呢，这个民进党就说呢，王宏威造谣那另外呢，这个罗义军也说呢，跪求说呢，这个你删了我们的预算呢，影响我们的防疫，但是防疫预算以前是用特别预算编的，你忘了？什么？不是这一般的预算，你真的要防疫的话，疫情来了，你可以编特别预算都是旅费。对呀，都是旅费、文宣费不晓得在讲什么。所以呢，对啊，他们说你不能收我们旅费。我们上次就是因为2个专家到武汉，才知道说这大陆的疫情有多严重等等等等。你还有40%赵先，我这边补充一点差旅费删掉，其实是因为两岸现在几乎是没有办法沟通了。可是呢，你若他今天举的是这一个当初发生疫情的时候，如果发生疫情是可以动用第2预备金的，因为它是属于天灾，所以这个所谓的跪求，恰恰就是标准的情绪勒索，而且造谣。所以我刚不讲嘛，你预算没有，第一个你可以里面挪动、移动，有一些可以的，不是全部可以的。移动不行，你就用预备金嘛。预备金不行，你再编特别预算。政府有各种方法怎么会严重影响到？他的这个，而且你现在删掉的钱还是你的删掉钱不是跑到立法院去，跑到国民党去了，删掉的钱还是在行政院呢。你现在编特别预算，说我有钱，我编特别预算，那怎样呢？在党挡得住吗？你那个什么前瞻预算8800亿挡得住吗？你的这个防疫预算8000亿挡住了吗？但是这个疾管署这个到中国的旅费，2015年他们还有49.7万，他们是自己一路删到今年3.4万。我今天还特别去查一下台湾飞武汉的旅费。2个人加起来是4万8，他倒贴了，他只编3.4万，他根本没有来用。我也不解像陆委会大陆预算被删，所以你根本不去嘛。他们都编那么3-4万就是3万多，3万多你3万多不够这个旅费有什么意思呢？你怎么也不够，真的是不够那你又过去几年你也没有去大陆的这个实际的花费，然后编个3万多，你这编这个意思在那边嘛？你不是编那边让人家删吗？你留在那边有什么意义呢？到时候也是不够好吧，这个罗义军说呢，骂我如果会让防疫预算过关，请尽量骂，这有很情绪性的讲法了。你是就事论事嘛？想要选立委吧？你搞这种情绪的话没有意思嘛公司预算4.5亿说赖清德曾经冻结，你可以冻结，我不能冻结
对不对？我不能删，你这当时都提议要冻结4.5亿啊，哦，所以呢，就认为说有些人，当然有些编剧啦、什么导演啦、什么是不错的，但是也有些人呢，就靠着意识形态啊，靠着立场呢，在那边哦，这个争取预算了。来，这个洪庭。我觉得现在的状况就是造谣的随便讲，然后解释的人解释不完。大家可以先看一下，这是今年8月的新闻报道。他讲说，今年的总预算编3兆1325亿，比去年增加了9.8%。那刚才我们看，我们蓝白加起来，立法院总共要3几趴？3.3%。所以今天的状况最简单的逻辑就是什么？今天就是我今天去夜市买东西，结果老板把原本的价格增加了9.8%，我跟他讲说不要啦，我跟你讲，你打97折卖我啦。结果老板说什么？我要是97折卖你，我根本就没办法活啊，我没办法运作了。这是什么逻辑？这个如果在夜市发生，这个叫做什么？这个叫做勒索啊！结果到了国家里面，开始讲到就是说连做都没办法做。那我们再看一下，我跟你讲，数字不会骗人，只有人会骗人。我现在找不到113年的决算报告，因为决算应该还没算出来。这是去年的，这个是112年度的决算报告。决算报告里面很清楚的写到，我们的税出是2兆6891亿元。也就是说，然后呢，税季跟税入税季年度剩余，也就是说，我多收的再加上我少花的，总共有多少？大概3000多亿的这样的一个空间出来，表示我们实际执行的整个国家实际在执行我们的这个费用的时候，大概就是2兆6000亿，再到大概差不多就2兆6000亿左右啦。那也就是说，其实2兆6000亿就足以应付什么？就足以应付整个国家的基本运作支出跟全部的运作。因为我们在112年就是这个样子。那现在如果我们针对这样子，我们现在删了3点多%，就是大概900多亿。然后呢，我们还有3兆我们现在的预算还有3兆。如果我们的预算还有3兆，2兆6000亿，我们就能够维持住112年的整个国家的这样的一个运作了。今天到了2025年，你告诉我说不行，我一定要3兆多，我才能够做运作。那这是什么道理？所以我觉得在这些细部上面，整个预算的这样的一个讨论，我觉得大家都可以实打实的来谈。还有另外一个重点是，冻结跟删除是两码子事。冻结是下但书，要有前提才能使用预算。比如说，我个人就觉得，当初救安基金审计报告说有5000万是滥用的。这个事情到现在还没查清楚哦，那我能不能够下一个但书说查清楚了，使得动之？那经济部针对台盐的这些预算，是不是把10亿的掏空案查清楚了才能动之？那如果我下这2个部分，那这是删除吗？不行，你故意找麻烦，因为我根本查不清楚。对，所以在这样的一个逻辑里面，我觉得如果整个民意代表，我们的所谓的民主要运作，该做的事情就要做啊，而不是说冻结就是删除。我觉得这个很莫名其妙。我们看看政府怎么说。特别会的事情跟党团结一下，要删我一个人全删，其他的帮忙回复一下。这话讲得悲愤，行政院长卓荣泰向委员喊话，要删特别费，我来扛就好。朝野预算攻防，在立法院外战场仍是一直开。先前疫情时期，常常在第一线开记者会说明状况的罗玉君也发文，跪求立委诸公高抬贵手，放过防疫。大陆旅费是紧急状况下会使用，派人考察，没事不会用。5年前就是专家去带回消息，守住第一波疫情。如果说只剩下6800块的话，连机票都不够买，我们势必要挪用其他的经费来补充这一块，那就会产生这个防疫上面的排挤的效应。部分医界也联合发声明，要立法院以苍生为念，删预算不能删掉人民健康，包括了60%的宣传预算以及冻结70%的业务费用，将严重影响公共卫生成效。长照一些服务的一些精进，这些工作都是需要跟全国民众来做宣导，恳请我们立法委员做适当的相关的这样的一个删减。不过，国民党立委王宏威也反击，防疫时候会编特别预算，不会用公务预算，根本是骗一般老百姓不懂。另外，财政部说被删预算，民众兑奖小确幸可能被删，这何等之大事情？国民党立委马上反驳，推广经费高达187.7亿，竟然用15.5亿制造恐慌。财政部明明知道这是法定的支出他刻意又放出这个假讯息，
糊弄百姓来打击在野党的。财政部强调，减少委办费1成的18.5亿，如果全数拿来增开500元云端发票奖，等于减少360万个中奖机会。各部会团结网攻，多点打击。其实我觉得这次除了这个行政院中央厨房让小编集体先预做梗图造谣生事以外，我觉得有一些真的是很捞过界的政务官，譬如说像罗一钧这种。我觉得他自己写的那个跪求文呢，大家一看到他删的那个预算，就知道斗不起来嘛。他里面讲的在野党统删的部分，没有一个跟你的防疫有关啊，那你凭什么说我要去跪求防疫预算呢？对不对？所以在这种情况底下呢，其实这一次民进党虽然用了很多的这种方式，想要抹黑在野党，可是确实现在看到网络批评他的声音也不小。所以可以看出来呢，其实这个还是一场宣传战。但是因为呢，这2天就现在正在表决，我举一个例子大家就知道说蓝白联手删除的预算有没有道理。刚才主持人讲说，只要一听到韧性就觉得跟黑熊学院有关，果不其然。内政部呢就有一个预算叫做全社会防卫韧性训练工作，办理亲子园游会、验证户外演训活动等推广民防教育活动。这个活动简单讲就是给黑熊学院办园游会，办怎么样呢？办3场900万。1场300万园游会，各位，我们有多少人是办过园游会的？有需要政府花300万去办这种园游会吗？30万补助你都已经算很多了，这笔钱难怪蓝白的在野党立委说不需要。要这个做民防呢，我们不需要搞这种园游会，又去撒钱给黑熊学院把它删除。请问这删的有没有道理？有删除到都动到谁的权益？除了黑熊学院这些拿国家安全在捞钱的人不能继续捞钱的时刻，有干涉到谁吗？所以我是诚恳的建议，现在呢，国民党团还有我们媒体都已经整理出来了，民进党如何的用中央厨房造谣。那毕竟呢，假的就是假的，真的还是真的。那等到这2天预算表决结束之后呢，拜托国民党党团还有国民党部的小编，可能辛苦一点，过年期间加个班，全面性的这个澄清跟反制的梗图跟文宣要出来。我觉得那个时候呢，民进党在那边情勒哭穷，以及一些暴冲的政务官莫名其妙的一些说法呢，就会不攻自破。休息一下再回来。好吧，这个文化界有些人骂陈玉珍的说这个你为什么讲我们是要饭的了哈？那陈玉珍说我没讲过这话，不是我讲的了哈。那徐宗茂呢是说公费补贴容易造成政治宣传了，他引用的就是徐宗茂的这个文章了引用徐宗茂的文章，所以陈玉珍把徐宗茂找来开记者会嘛那这个陈玉珍说我是引用文史创作者徐宗茂的文章那而且我公开我的 LINE ID。你们现在这个一定有很多文史这个作家等等拿不到公视的补助嘛？那你们来跟我反映啊，到时候我可以讲说哪些拿不到你们来反映啊我帮你们去争取吧那另外呢，这个陈玉珍说公视表现不好就应该留校查看另外呢，这个他主要是真的争议是这个听海勇这个剧的原作者说公视也来问了，当时我也跟他讲了。结果你们拍出来的东西是丑化这个一个外交官，这个外交官是个英烈外交官，当时还被这个被斩首还是被枪毙那当时呢是在马来西亚是帮助这个很多这个台湾人然后呢是对抗日本人你怎么说把它变成一个丑化他？好像他说杀台湾人，怎么会有这种完全的不同？这会不同，怎么会这样完全不同呢？很奇怪因为他要塑造说中华民国的官员个个都是小人。那是很无聊嘛。有些官员是小人嘛，有些官员也不是小人我们看一下。
所以我在这里也公开我的 LINE 我的 LINE ID 是小老鼠爱金门的英文 @LoveKimen LOVEKINMEN 有任何问题，欢迎1对1联系立委陈玉珍，公开自己社群 ID 权益提案，删减公示补助23亿，遭围剿批评。19号。大动作澄清，我事实上非常的尊重文化人，然后我也没有说什么要饭的这句话，我整个也是说不出来。强调要饭一说，并非自己本意，就是因为在这之前，他才在部分影剧人士脸书留言丢掉那只要饭的碗，被解读就是在影射艺文工作者与政府间的裙带关系。什么要饭的那一句话这一句话是许仲茂先生说的，那我们请他来说一下那个原文了请丢掉那只要饭的碗，某种情况独得其他行业所不可能享受到的补贴的资源，这个并不是公平的。陈玉珍委员之前还有客串演出公视的影集嘛？那你之前可以露出，那你就没讲话。那现在没找你拍，然后你现在就是把大砍预算。我的个性是非常的 open， 我也不会特别说，因为你的意识形态跟我不一样。那我就一定要觉得你是不对的。我国际小白的那个导演嘛我都愿意啊，他说好啊。所以说出演公视影集与删减预算没关系，但引述这句造成的后续政治效应，短时间内或许难以平息。来，玉昌兄，这个公式到底怎样？陈玉珍，我觉得陈玉珍一开始其实应该要把话讲得非常清楚。另外一点，你虽然是引用了别人的说法，那就表示你是认同。所以你用这一点要去撤回，它是别人，我只是引用，这个是不可能的事情。就像你写论文，你引用了人家的东西，就表示你支持他。但是他出来批评听海勇这部这个公视的影片，我觉得陈玉珍是对的。国会也就应该做这种大义凛然的事情，因为这个是完全不尊重原作者嘛。人家写的东西是要赞美某一个人，结果你是变成你丑化，尤其是公视。你若是私人，就算你拿纳税人的钱，你的很多的做法是代表政府，甚至代表人民，可是你竟然做这样一个歪曲、扭曲，而且是180度的扭曲原作者的那个作品，然后把它拍出一个让他的家属非常痛苦，让所有了解这一段历史的人非常的愤怒的这样一个片子出来。所以公视其实为了这件事情，你就应该道歉。所以陈玉珍提这件事是对的。不过我觉得整体来讲我如果国民党去监督预算、删减预算，我认为是正确的。我当立委期间，我讲实话，民进党在外交国防委员会提案要删要动，那个之凶之狠我们也让他做，反正到最后大家就要做某种程度的协调。那现在讲这里面冻结预算。我预算给你动了，我不是把你人砍了嘛，我是把你先冻在那边。像譬如说潜舰的事情，我觉得国民党这是唯一一件事做的比较对的，就是说潜舰的事，我跟你一个条件，你海事通过，我冻结你的预算，我就解冻，让你全部给你通过。海事没有过，那你这冻结预算就不能启用。我认为要把它讲得非常的清楚啦。我的感觉就是说，这次党团有些立法委员急于建功立功了，党团呢没有好好去监督。如果你要整合每个委员会，那个委员会的负责人，你国民党的负责人，你可能是这个主席或者不是，你要负责去整合你们提出来的案子，你们的理由够不够充分？而且我觉得党部这次也没有帮上任何的忙。党部因为本来有个智库可以对这件事情提出意见，现在智库朱立伦把每个智库人一组4个人、5个人全部删，只剩下1个人，那1个人能够做什么？所以我觉得智库没有发挥作用，是因为没有人手。那这个党部就要去负这个责任你如果把智库删掉，大删人手，那你可不可以整合其他的学者专家来帮忙，在审查预算的时候来做这个事？不过最需要负责的是党团，就是说你傅昆萁这个总召。你们只要删预算算这么多，执政党一定会反击你们，而且会用各种理由、各种手段打击你们。你事先有没有预见到这件事？如果有，你就每一个删的预算都要师出有名，要讲出一个理由。像陈玉珍讲这个听海勇这个作品被这个随便的篡改违背历史事实，有没有这样一个讲法？譬如说潜舰
我是冻结，因为你的海事到现在都没有通过，这个事情都要去做，因为预算审查是一个最大的一件事情，所以你可能做了很多事，你利益之善有道理，本来就要删，很多本来就是浮编的，像这个讲到说办理任性国家医疗准备计划，这是不是你消防署做的呢？这不是应该卫福部做的吗？啊，你其实可以委托这个案子给台大啊，或是给三军总医院啊，或荣总啊，做这个计划啊。啊，你怎么交给消防署呢？消防署有这个能力吗？你会打火，你就一定会编这种、会写这种计划吗？所以这没有道理的。所以我们每一笔预算，我们要删、要减、要动，师出有名，把这个真正的理由讲出来。好吧，那现在因为我一直觉得说这跟大罢免是有相关的了哈，先开始抹黑你们嘛，然后现在罢免你们嘛哈。那大罢免到底会怎么样？我们看一下。1、2、3，护台湾，高雄人站出来！高雄立委集结喊话挺绿民众站出来 ，We Care 高雄1月23发动罢免宣讲，剑指蓝白。所有的各地的选民，你要跟你各选区的立委，或者是不分区的立委。去给他们压力。那我们高雄的选区当然就是柯志恩。民进党立委站整排力挺，党中央也开启文宣战，制图点名蓝营区立委谁害了行政部门瘫痪，似乎也想为罢免案添柴火。眼看绿营基层准备2月1号启动大罢免，锁定国民党41席立委，蓝营基层也出招反制恶罢，而且目标更精确，锁定北市绿委吴佩益和吴思瑶，和原民立委陈莹和伍丽华，因为4人选区结构蓝大于绿。吴思瑶为什么要罢免他？他是民进党党团的干事长。如果赖清德是大脑，柯建铭是脊椎，他就是中枢神经。这些国民党隐身在后的这些假民团，我觉得社会是有公道的，社会是有正能量的，那我也无所畏惧。总预算案让朝野对立再升温，罢免潮恐怕让蓝绿两败俱伤。我其实蛮赞成刚刚玉芳委员在讲的，就是说你要提案，你的内容什么，你应该要很说明清楚。而且以前在立法院的实务运作其实2、3千个提案必须要有时间让部会行政单位来跟你做说明啊，冻结你要冻结哪里啊？行政单位他一定会争取，我觉得这是合理的啦但是有几个我是觉得不太合理的地方，譬如说像行政院各地的副中的业务费3600多万全数删除，只有台北观点是不是？中部不需要服务吗？南部不需要办护照吗？难道大家都要坐车上来台北办护照吗？这不合理嘛？那你至少要告诉为什么你要全数删除，让大家都没有办法处理事情嘛？另外一个，我刚才讲个资保护的委员会本来预算1.2亿，今天早上在表决的时候呢，居然表决完了，国民党自己撤案，很少自己提案自己撤案的啦。坦白讲，真的很少。我要讲的是，为什么这样的乱象会一直产生，而大家会愤怒？我跟大家报告不只是刚刚在讲说高雄站出来，高雄都是民进党立委，为什么高雄要站出来？因为高雄罢免案是曾经成功过的，他们有他们的经验。好，姑且不论你们要罢免民进党的谁，我不在意，但是我要告诉大家，这样愤怒的火已经烧到中永和跟永和的林德福跟张志伦委员这2个人，昨天第1阶段已经火速达标，整个联署站像蔡奇亚一样，你就知道这样的混乱会造成大家对于罢免的关注度有多么的高。所以我说有时候自食恶果啦，就是说如果立法院它可以稳定，很多事情可以尊重委员会的审议，可以好好的讨论，让部会有时间来跟你讨论，来争取他的预算，你可以同意。譬如说你本来要全数删除，部会跟你说明以后，你可能删2万、删200万，这都是可以接受的范围。但是现在不是在表决当时还有新的提案，那表完以后又撤案。这样的混乱就是表示民主审议的过程并没有完成。我们一直在讨论说，国会应该落实委员会中心主义，就是这个原因。所以我很希望说，在国会要给行政单位有说明的机会，要给大家有时间去消化这样的预算删减或冻结等等，不是不行，可以，但是你要说明清楚。现在呢，每一个立委提案的人，他们说得清楚吗？他们自己都说不清楚，还要我们上节目，大家帮他们讲，这像话吗？赵大哥，我一句话刚才那个张议员讲说，中永和的这个国民党的立委1阶段已经过了，我跟大家说，
高雄市的民进党立委，他们不还开记者会说要大罢免吗？搬石头砸自己的脚，他自己的立委黄捷跟许志杰第一阶段也过了，所以说实在第一阶段过呢，根本不算什么。那既然今天民进党要搞大罢免呢，就看民众买不买单。事实上，民意的结果，民众是不买单的。其实我们真的在乎协商。这是真的在乎，但问题是，刚刚我们已经讲了，柯建铭在协商的会议当中，一个人独白38分钟，不让人家协商啊。然后刚刚我也举了很明确的例子，消防署来协商了，前面跟你讲机密，后面真的提案之后，他就才来协商哦。协商了之后，同意说不提案了之后，后面还是继续做梗图骂你啊。所以，请问一下，我刚刚所举的这些例子，请问一下，你要如何去阻挡他的造谣？刚刚玉芳委员讲得很好，就说呢，像消防署的那个任性国家医疗的计划，应该给卫福部。对不起啊，他8亿才提案3亿，后面还删除了，就是不提这个案子了，都已经被骂到满天风雨了耶！你说我删了，去给卫福部，今年不可能编，明年再编。那对不起了，那不知道是骂到哪边去了。所以它是一个无法沟通的行政院，它目标就是让卓荣泰今天开一个会，告诉大家说，因为国民党立委，因为民众党立委都不可理喻，所以要大罢免。他要塑造大罢免的正当性，可是民意是不支持的。好吧，美丽岛电子报的民调，72.1%的民众认为没有必要罢免。是相当包括很多民进党，60%以上的只有17.8%认为有必要罢免。那我们看这个交叉分析，民众党的人认为没有必要有60.3%，国民党有87.2%，然后呢，这个其他泛绿的也有65.2%认为没有必要罢免，因为你罢免是双杀嘛，你杀我，我杀你。朱立伦就说要罢免，对不对？陈莹、吴丽华原住民他们比较。国民党比较有利啊，那我就罢免这2个。所以郭正亮说，这样如果再加上什么吴佩益啊，这个吴思瑶等等，民进党可能会倒5个。所以我刚刚讲嘛，你罢5个，我罢你5个，那罢了干嘛？我觉得这种如果真的要止战，国民党擒贼要杀大的啦。那个黄国昌就这一招啊，他那个柯文哲的案，他摆出来的下面就是赖清德。所以赖清德逼赖清德之后，在中常会说，我都没有干涉这案子啊，有没有不知道，但是至少赖清德会被逼掉出来讲话。修改总统、副总统选举罢免法嘛，这有这么困难吗？对，不困难。现在要罢免总统、副总统是1/4立委提案，2/3立委通过，然后去民调、去公投了，1半的选民去投票，中间过1半就罢了，也没有多困难，今天美丽岛电子报做不满意赖清德有40几%嘛，40几%都去投票，你就不要把你罢免掉了，有那么困难？你赖清德不过拿了40%的这个选票嘛，再说他不错的有50几%，说他不好的有40几%，杀下来很难讲啊。立法院只要修改总统、副总统罢免法，立法院1/4立委提案超过1半同意就去公投了，有那么困难吗？赖清德紧不紧张？他就不会在那边好像一副隔岸观虎斗了。大家要杀就来杀嘛，你要搞混乱，大家一起搞混乱。要杀当然杀大的嘛，不是这样子吗？休息一下再回来。好吧，草屯镇长补选被认为原来谢国良在基隆罢免被认为是大败门的前哨战，可中间刚好又发生一个草屯镇长的补选。所以呢，就被认为说呢，这又是一个前哨战然后呢，包括民进党的陈时中政务委员呢，王一川都去了就说这是大罢免的前哨战，他们自己喊出来的。结果呢，开票的结果呢，简次胜拿了26505，那民进党提名的蔡明轩呢14397，就民进党得票比以前还低。简次政呢，这个他们的国民党得票的比以前还高，主要是比例啦，对，比例被拉很开。你不是一直讲说，而且投票率超过50%，你不是一直讲说这是大罢免的前哨战吗？那我刚刚那个民调，每一档民调，老百姓没有赞成你罢什么免？他有任期嘛，所以我刚刚提出来说修改总统、副总统选罢法，把总统罢免的门槛降低，有道理的。为什么一般的门槛那么高？
那么低，1%提议，10%就是第二阶段。那总统为什么那么难？2/3立委通过，快跟修宪一样了。这个不是宪法，这是总统、副总统选举罢免法，立委修就修了嘛。你看赖清德在不在乎？他现在好像一副看你们隔岸观虎斗，他自己根本没事干啊，就看你们就讲风凉话，到时候牵扯他身上的话，在不在乎？以战止战，这才叫以战止战了，不是什么你霸我5个立委，我霸你5个立委止战，把赖清德拉进来才叫止战止战。好，那么黄阳明说，民进党得票率不增反减。这次呢，所以操作大罢免草，你的诉求是大罢免，那显然草屯证明并不赞成嘛，那另外呢，许淑华就说呢，希望这个补选结果给民进党一些启发，就不要再搞这个，好好去搞你的施政吧，不要这么发梗图，好好的就目前删你3%算什么？我的脑筋里面要删10%才叫我审查，不是我审查什么预算啊？让我几个月的时间，我审查什么东西啊？好吧，在地的网友说并不意外，早有端倪了早有端倪了。他说呢，草屯镇在南投算是摇摆镇了，历届镇长民进党当选很多次了，不是一定国民党的。那这是显然民意就是这样嘛。那你就不是光一些基层、一些比较激烈的人去反映，不能看这个东西，你要看整体的民意才比较重要。我们看一下。大家请跟我说一声简镇长好。南投县长许淑华高喊镇长好。南投草屯镇长补选结果出炉，国民党籍候选人简思胜以26000多票大赢对手民进党候选人蔡明轩。才开票1个多小时，简思胜的得票数一路领先1万多票。下午5点多就出面，携手太太上台自行宣布当选。因为我有可能赢200多票。我本来心内，我甲朋友保证，讲我赢8000票尔，想袂到会赢到100多票。大家，我今日也都高兴你一段，也有你到我。感谢选民支持，和乡亲拥抱握手致意，兴高采烈放烟火欢庆。但另一边，民进党候选人蔡明轩的竞选总部气氛低迷，票数差距持续扩大。傍晚发表败选感言，称是个人努力不够，会持续深耕基层。国民党赢。我会替国民党做啊较好诶，我会做是真好，这样互咱大家看，袂抓有着咱草屯镇民的期待，好啊！伊讲，对我今日我选举我快着啊。对我无情的打击。国民党籍简思胜2000年就加入国民党，只是先前参选南投县议员都是以无党籍身份，而时任草屯镇长简景贤去年11月奏事，剩余任期未过半，举办补选。简思胜基层实力雄厚，也有意参选下届镇长。国民党很快拉简思胜归队，拿下胜利，镇长补选形同2026县市长选举前哨战。来，学部。好，这个南投不知道是不是姓简的特别多，因为。刚刚讲说，原本的镇长跟现在新当选镇长都姓简嘛。那我要提到另外一个姓简的，就是我们南投的民众党的地方党部的主委，那也是我们唯一席议员，叫简千祥。其实，在第一时间，中央党部我们民众党中央党部其实并没有对这一场补选有介入到任何说我们要支持谁。但简千祥他是第一时间，在这位简镇长要出来选的时候，他就跑去站台来表态支持。所以这次也可以看得出来票数。才刚立委开完的时候，这个原本蔡明轩是输3%，输给马文君3%，结果现在是大输30%。那代表说，所有包括原本可能会去投绿的中间选民，或是偏民众党的选民，其实这一次全部都投给了这位镇长。那我也觉得蔡明轩也蛮倒霉，因为他原本应该是天时地利人和啊。天时是他才刚选完这个立委选举，都跑过一遍了嘛。然后地利是他有这个执政党的后援，他去发什么消费券啊，说什么涨了5000块啊，保险经费等等。人和他们去什么陈时中、王义川，说所谓的绿营大咖都去站台，看起来好像有机会。可是呢，因为他们说这次就是大罢免的前哨战，把它变成热战，然后让大家国民党当然也就一定大家会有危机意识出来投。民众党其实现在也很讨厌民进党啊。我说这些人出来投之后，其实就可以看得出来这一次的结果。其实啊，在这次草屯镇，本来你去看它的过去的历史。他有很多届的镇长都是无党籍，这个其实就是我们乡镇市长的很重要的很多了，地方议员也很多无党籍。对，因为地方上其实不太跟你讲什么党派，他讲的是服务。那草屯镇开始有党派色彩的镇长，其实是从民进党开始的。
好，就民进党挂着民进党头衔，然后当选了之后，才开始一届民进党，一届国民党，然后一届民进党，一届国民党。那我觉得本来其实草屯镇大家说它是摇摆镇，我觉得姑且是说他们其实有大量的中立选民，所以你其实，在草屯镇的补选当中，反而可以测出中间选民如何思考这个问题。当初陈时中跟王义川去站台，然后说这是大罢免的前哨战，我当时就认为民进党犯了严重的错误，因为我们其实熟悉选举，尤其地方选举，我们非常清楚，地方人在选地方的服务的乡镇市长或者是民意代表的时候，他重视的是说你对我服务多少，你能够对我这个地方帮助多少，他并不希望成为政党的前哨战。这就是为什么我们的乡镇市里头到目前为止还有这么大量的无党籍的重要原因，因为他不希望说你有了党籍色彩之后，然后到最后你的服务只服务一半，而不是服务全部。我觉得这是地方民意的心声。可是当你把它不但是挂了党派，而且把它拉高变成了大罢免的前哨战的时候，其实这一次的投票结果，民进党是败得很惨，他从来没有得票这么糟的。那这里面背后反映的，其实就是中立选民的大量反扑。我为什么要当你的政党的棋子？我觉得现在民进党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我也要提醒，就是国民党跟民众党也是一样，就同温层太热了。所以你在所有的生活的方方面面只接触到同温层，到最后你相信同温层里头给你的热烈，哎呀，大家都要罢免。可是实际上面你去做民调，其实没有人那么喜欢罢免，因为国家正常发展不好嘛，非要天天选举嘛，天天搞政治吗？各位，政治真的不是人生的全部，政治只是搞砸我们生活当中很多平顺生活当中最重要的一环。如现在手机了，他知道你喜欢什么以后，他就投你所好，他给你的讯息都是围绕着你喜欢的讯息，所以你半天看了这个半天，我就觉得说，原来全世界人都跟我一样的想法。其结果就是，我觉得这一次草屯镇恰恰就说明，民进党这一种极端的同温层，它的后遗症是非常大。如果他还在自己的同温层当中，好热好热好热，迟早一天被自己人烧死。你像你讲没有，这不只是民进党的，蓝绿白其实都有了，都在自己的同温层，就觉得说我就代表全世界，休息一下再回来，小心。好，民进党昨天选中央委员那选出来了大家比较注意说蔡壁如有没有当选？有，蔡壁如当选了那这个林昭印37票，许正宪36票，江河树35票，陈世轩35票，蔡壁如31票，所以呢31票是当选的那这个28票就可以当选了。那当然了，就是说表示说地方势力也进入中央了。因为他算是中南部支持者比较多了，在台中市当顾问，在台中市深耕嘛。但是呢，这个要选党主席，又有讲了，你这他第5名，你选什么党主席呢？那第5名能不能选党主席？有人认为说呢，他可能大势已去因为只是第5名。那另外呢，江河树也说，那你只有拿30%的票选党主席会难看但是呢，我看蔡壁如还是吃了秤的铁了心就是要选那另外呢，这个江河顺就建议蔡壁如你就继续选台中的立委好了，选什么党主席呢？那另外呢，他为什么挺黄国昌？是因为他跟柯文哲案无关，他不是当事人，也不是证人，都不是那蔡壁如呢，选党主席也抛出，他是最后一天登记快截止之前才宣布的那他说呢，他当选的话，如果柯文哲将来回任了，他全部敛展，位置还给柯文哲，交给柯文哲另外呢，2026年他们要全力去迎战，同时呢力推蓝白合力推蓝白合那黄国昌说，希望党公职上下一条心。我们看一下民众党。
有关党内权力核心变动的中央委员和中评委选举，19号正式登场，当选名单出炉，蔡壁如成功回归民众党中央决策圈，但只排第5，中央派依然占多数。组织部副主任林昭应37票最多，双北年轻时代陈世轩、黄静莹和李彦庆都成功当选，双北连线正在党内崛起。我们有实战经验，那这个是民众党过去相对来讲比较缺乏的。其实我们在地方上面也都希望可以倾听各个党代表的声音，结果也反映党代表对未来路线期待。党内有人提醒，对蔡壁如来说，或许是个警讯。蔡壁如为什么会开出这个票源？自己要想一下。现在登记完毕，但是这当中都还可以协调。等我思考好了再告诉你们。也是来谢谢这个支持我的党代表。听下来就像直接喊话蔡壁如应该退选，不然党内会更分裂。但蔡壁如似乎没这打算。当选中央委员后，脸书马上发出党员公开信，有信心程序柯文哲从政初心，延续柯文哲意志，似乎是要选党主席的两人最大共识。完全就按照选委会他们的规划，这样我们就按照公告来。党主席补选前，政见会可能采辩论形式。蔡壁如回归党中央之路，还有许多关卡要克服。好，那么他们是说有可能原来的政见发表变成辩论这个黄国昌跟蔡壁如两个辩论看到底这个谁的政见比较吸引人。来，徐普怎么看？好，其实我们前阵子中央委员选举的时候，我们就首次尝试连中央委员都要政见发表会，所以党主席当然第一次有2个以上开始选嘛，那当然政见会是一定要，可是政见会能不能在有辩论的部分，其实我看到党员也蛮多有期待，就是说，大家互相有诘问啊，互相交锋，这是一个，但是这还是要等选举委员会在3天之内来决定这件事情。不过刚才有讲到说，这一次在中央委员的选举里面这个是有地方的势力进来，比如说壁如姐进来之后。其实大部分我看到中央委员进来的，大部分其实都是地方的，比如说刚刚讲到江河树把它归为中央派，他是台中市议员，也是我们台中市党部的主委，他当然是地方派。那还有什么，包括新竹啊或各地都有很多的中央委员进来。那当然去讲到票数，我觉得江河树议员是比较直啦，他是说这个票数不高。其实老实说，我看这个5到9名的票数，基本上分布都还蛮平均，大概5到9名只差中间。5到9只差3票而已，那前面大概是多一点点，大部分大概都有配票，都配蛮多。大家其实比较关注的是说，怎么样去让民众党的未来怎么走，怎么用主体性以外，然后另外呢，现在包括跟国民党之间的距离跟合作这件事情，那我必须先讲这个其实以民众党来讲，我自己观察到一个现象，越来越多人留言他是这样。表达说此生再也不投民进党，讲这句话的人，他当然他过去不是国民党的人，他过去一定是从民进党过来的，所以他特别标榜说，我以前可能投了民进党，我现在再也不投民进党。这一群他是现在比较固化的民众党的支持者。好，那另外一部分呢，其实在国会这里，当然蓝白都是在野党，合作也很频繁。那壁如姐过去当然在台中，她也有这个所谓去竞选，然后蓝营礼让这样子的经验。包括我们的秘书长周玉修，虽然绿营出身，过去在中统大选的时候，他其实是协密跟国民党这边做桥梁的，所以过之后在跟蓝白之间的合作上，我相信一定有。可是如何保持主体性，这是我们看到党主席未来的功课。来，嘉玲议员。我是觉得，在这个民众党这一段时间的风波上面，看起来民众党还是危机四伏啦，因为大家透过媒体放话啦等等的，然后也许因为民进党其实有一点特性跟民众党有点类似，就是说大家都可以百花齐放，有很多意见可以最后表达。可是我倒是很少看到说北拢在台中江河树嘛在台中蔡壁如嘛在台中，为什么2个会那么严重好像这个两个台语讲残无高水无老，如果你当选党主席，我就要辞掉但我觉得民众党可贵的地方在于大家有不同的意见可以表达，但是这会不会也是民众党到现在摇摇欲坠的原因之一？因为增加1万多名党员。对，好，那我第2个问题想请教徐副秘以前我们民进党是这样，就是说如果介入开始进行党主席选举的时候，我们党部的人要中立我不晓得你们有没有这个规定？当然一定要中立什么时候开始要登记？已经登记了，现在是这2天要做联署。是，所以这个部分要很重要了就是说现在党员。其实我觉得我觉得呢，每一个政党呢，其实
能够有政见的发表，我觉得都是好的，哪怕是辩论都是好的，因为那代表对于党的前途，大家可以辩论出一个看党员来决定谁的前途会比较好。那当然我同意，就是说我其实认为黄国昌现在比蔡壁如的赢面要高太多了，因为他可以调和对立，然后他不是柯案的任何当事人，而是立委的召集人，他的人气维系能力又比较强。但是如果大家辩论完了之后，党员有不同的选择，那当然就会尊重党员啊。有辩论是好的，不要把它变成对立就好。有初选是应该的，有初选里面有辩论是好的。来，王庭。我觉得党内民主非常重要，因为民众党现在面临着后柯文哲时代，后柯文哲时代里面如何让这个政党能够继续下去，路线的继承或路线的延续，还有如何跟我的选民告诉他说我的路线在哪里，那这是非常重要的。那如果你的党内民主的选举里面辩论能够把路线辩论清楚，我觉得这对他未来的发展是很好。但如果流于所谓的这种情绪之间的对抗的时候，那对这个政党的发展就会很危险。还有，我觉得就是民众党针对罢免的态度，他应该要在这一次的这个选举里面展现出来。我觉得民众党最困难的阶段作为一个党已经度过了啦，中央委员顺利的产生，然后现在顺利的产生这个党主席。那民进党的期待落空，他们在2024到2025之交，为什么全力打压柯文哲？他们就是希望民众党的选票能够到民进党去，可是呢，他们创造的是此生再也不投民进党的后恶果。这个选举是就像一个战争啊，这很重要。